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心理专家于寂静于老师，欢迎于老师。情感导师严品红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曲薇老师，欢迎。情感导师厉浩洋老师，欢迎。来了解一下今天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在最近一年多的相处中，总是感觉在谎言中度过，我没有一点安全感。我们俩在生活上总是那种发生不愉快的事情，他总是那种任意妄为、我行我素的状态，一点琐事吧就跟我争吵不断。我的真心付出在他眼中变成了蛮横无理。来到这里，我想问问他，他还爱我吗？有请这对嘉宾，有请。金先生34岁，来自辽宁待业，有请金先生。王女士24岁，来自辽宁销售，有请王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啊，主要是因为现在不太相信他了，所以老吵架是吗？对，他总撒谎。哦，他向你撒过哪些谎呢？就是他辞职不干了，然后他也没有告诉我，然后每天还是出门，然后晚上回来，直到我发现了以后，我就问他，他才跟我说这件事儿。哦，这不算骗，为什么呢？因为在此之前呢，我找了一份我想做的那份工作，但是那个工资不是很多，他让我找的那份工作呢，就感觉很多，但是我认为那个不实际，那项工作吧，就是属于骑手。送外卖的骑手。对啊，在东北吧，冬天冰天雪地嘛，所以说滑倒了，滑倒几次以后呢，我就更不想做了，就是也不算骗吧，算是一种隐瞒吧，因为他脾气太大了，我跟他说完以后只能是争吵，我只能是妥协。这资料上说您今年34岁了哈。对。你之前有工作吗？有工作。以前做什么的？交易员，类似操盘嘛。哦，交易员。后来不做了是吗？对。他已经休息一年了，因为他前年工作比较忙，去年一直是我在工作，我在赚钱，然后今年开始我觉得我们应该工作了，因为正常男方嘛肯定是要有工作的。嗯，然后我们就商量去找一份工作，然后最后我们定的是骑手这份工作。他送外卖不是需要骑电动车吗？那个电动车可以租也可以花钱买，当时是我花了5000块钱我去付这个费用，然后给他买的车。如果说你当时觉得你不想干的话，你可以建议我去租这个车，我们可以省一笔费用嘛，因为我赚钱也很辛苦的，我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对啊，所以说我之前我就跟你说嘛，我说不做是你发脾气，我只能妥协而已，我只是说试着去做这份工作，但是不代表说我真喜欢去做。那你不干了为什么不告诉我呢？怕你发脾气，我不想生气，我不想吵架。那这种事能玩多长时间呢？其实他生活上嘛过于强势，什么都是说要听他的，出去玩也是，之前有一次去拉萨嘛，那天晚上嘛，他突然跟我说我们明天去拉萨。因为这个地方是我一直以来西藏拉萨是我特别想去的一个地方，然后我觉得自己去的话很不安全，那个地方很远，然后我就希望我的男朋友陪我一起去，然后我是和他商量，最后他同意和我一起去了，我才订的票。是我同意，你跟我说完以后是12小时之内去完成，是第二天起来。我们也没有工作呀，我问完你的意见我们就可以订票就可以走了呀。对啊，我跟你说是说走就走的旅行，是这意思吧？哦，对。这种地方吧，身体不好的人会有高原反应。嗯，你身体有多不好呢？你没有心脏病，你也没有高血压呀。但是你跟我太突然，你哪怕说10天以后我们去，当然了我还妥协去了，最后还是去了。到拉萨的第一天就很难受。正常人到一个高原他都会不舒服的，因为高原缺氧啊，到那之后你难受，我说不说给你买氧？我当时我说了，我说我给你点氧气瓶，吸完氧之后会舒服很多。当时他告诉我说你买了，我也不会去洗。我在那种状态，就是我主持人，我当什么状态呢？我都去洗手间去吐去了，很难受很难受。你当时问我买不买氧气瓶，买不买氧气瓶，你就不是钱不钱，你就是说你就应该给我买，不是说我。但是你我说了，我说我给你买，但是你说买了我也不会洗，那我为什么要去花钱买这个东西呢？我们第二天我们是包车旅游，然后那个车上导游就会给你发氧气瓶，那个是免费的，每人每天一瓶。不是焦点在哪？我也没听明白。焦点在于在哪呢？他认为的我跟他置气而去说装病。我已经陪你去了，是不是多少应该照顾我的身体啊？但是你想要就要嘛，你不想要就不要嘛。我买你能洗，我就会给你买。你说买了也不洗，我怎么给你买这个东西呢？就是日常生活中也是，你说话你就说明面。所以说就是我来这儿就是想处理哪件事，就是沟通啊，还有他脾气太大。嗯，沟通属于什么？就是
行，我可以听你的，你就一小部分尊重我一下都不行？他还有什么事不尊重您呢？就是紧接着第二天我们去往林子的路上，他就看我手机了，看我手机很生气，就跟我说一会儿那个下车我们谈谈。那我为什么生气你不知道吗？正常人我们微信里边加好友，因为我看到了有一个陌生的好友，我就问他这个人是谁，他说我不知道。我说你不知道你当时为什么不问呢？我说你为什么会加一个不认识的人呢？我是根本不相信他们不认识的。所以说下来以后你跟我生气，你跟我说哎你怎么加陌生人，我说行，我手机看看我是谁，我说没有人呢。完你说你给删了，你说你是不是下，但这个人就是存在。你以前就有这个毛病， 你总是去加附近的人呀。那你可以问我，你可以问我这个人是谁。我问你了，你说你不知道他是谁呀？不是，你平常也管理的这么细致吗？因为我们最开始恋爱的时候，我就发现他手机里边有好多不认识的人，就解释不出来这个人是谁，是朋友啊，是亲戚、啊、还是同事。然后最后呢，我从那个来源上面看，都是附近的人，还有摇一摇，你知道，就属于陌生人。当时我们属于互清好友，把那些关系不熟、乱七八糟加的人全部都删掉了。但是他这回。又开始了。后来呢？这事儿怎么解决的？最后是我通过那个他加的好友把那个人加回来了，然后他给人家打电话，对方是个男的接的，他是一个卖服装的销售，从那个附近的人里边随便添加好友了，然后他就点通过了。啊，等于这误会就解除了呗。对，这误会。但正常是你不应该去加人家，你加人总要问人是谁吧？你为什么连问都不问呢？不，这，咱往下说吧，不讨论了，明白了。所以说是觉得对我的不信任。对你怎么信任？他跟朋友出去吃饭，我发微信、打电话都不接我的，你出去玩没有告诉我呀？那我为什么要撒谎呢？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跟谁出去玩。刚开始交往的时候就这样吗？不是，刚开始的话他会和我说。行，我们听听他为什么要撒谎啊？就像他刚才说，最开始我是实话实说的。到后期我不知道什么事儿改变了你，我打电话，什么事改变了？你给我打电话，我接了，你问我跟谁跟谁，我说的很清楚，电话的那头声很大，大到对我的朋友都能听到。你正常人一个礼拜会去酒吧三次吗？我就是不希望他去，所以他后来他到去了，他都不告诉我了。为什么要天天去酒吧？那种环境很健康吗？朋友喊你你就去吗？这种社交完全可以避免呀。这里没有吃饭，就是正、啊、吃饭你也不接我电话，喝茶你也不接我电话呀。正常社交，你要跟我正常说话，我当然会接了。我接电话只能换来争吵的话，那我只能去骗你。嗯，你们俩用的最多一个词就是正常，女生觉得他不是一个正常的人，是吧？你看，加朋友是不正常的，然后社交也是不正常的，你也觉得他不是一个正常的人啊，就不正常表达啊，对，不能正常对话。对，那你们两个怎么碰到一起的呢？就是我们是通过社交网站上面认识的，每天聊天，我觉得这个人还挺幽默的，还挺乐观的。然后聊了不到一个月之后，我们就见面一起吃饭了。啊，然后刚开始的话是没有这些问题的，这些问题就是交往时间长了，然后慢慢就已经发现了。男生的意思是你管我管得太过分了，是吧？女生的意思是我不管你不行，对吗？嗯，对。行，再往下说，还有什么委屈？还有就是有一回我们逛完街，他打车送我回家，然后我快到地方了，司机问他接下来去哪儿，就问他的家在哪儿，你知道吗？他就不告诉人家，跟人家说我们一会儿再说，那个意思就是等我下车以后，他再告诉人家他家住哪儿。那时候我们已经谈恋爱已经一年多了。哦，这是为啥？这里吧是有误会，这个误会什么？最开始相见的时候我已经把话说清楚了，我的家庭关系，我的父母很久就分手了，我就一个人生活。我爸呢就是重新成立了一个，就是那个地方吧也算我家，但是我自己去都很不自在。而且那时候我对他说了，就是那个时候你住在哪个家呀？住在就是也算租的吧，这附近，我爸那附近吧。对啊，你不是跟你爸爸住在一起，而且我没有说我要去你家，或者说问哎你家准确住址门牌号几号几号、我就问一个大概的街道，或者你告诉我小区也可以。因为那时候就像刚才他所说，就最开始的我是有工作的，然后呢就发生了就是不稳定嘛，就不稳定，我自己也很沮丧，也没有心情说我们接下来有没有未来的事儿了。这件事我们商量过了呀，当时我说我不介意，我说你如果这份工作不可以的话，你可以换一份工作呀。我不知道你的想法，那只能存在于我什么都没了，我告诉你也好不告诉你也好没什么区别。但你可以明面跟我说，就是所以说你后期我不方便，我现在不能告诉你。所以说你现在此时此刻不已经知道了吗？之后不已经知道？但是我在意的是你当时的做法，你当时的想法，就是如果说你觉得不方便告诉我，你就当着我这个人的面就跟我把原因都说清了，为什么不告诉我，这样我也不会去苦苦去追问。我觉得哎，为什么要瞒着我？我觉得我对你已经很真心了，我觉得我能做到的我希望你也可以做到呀。生活上的小事儿跟我争吵不断啊，就包括听什么音乐了，评价哪位
艺人了。那正常，我们热恋其他老听那些啊分手特别伤感的歌。除了儿歌都是那种歌，但是包括艺人，我没骂人家，我只是说我的观点。但是他对我的冲突，好像不是在跟我讨论我在评价谁，而是直接在说我。你评论一个人，是不是这里边就包含你的价值观、玩笑而已，你的人生观？玩笑而已，综艺我看综艺是发表我的观点呀。我们这种就是在交流，为什么你认为是我在凶你呢？对，这种小事儿太多，这种类似小事你就跟我争吵。有什么吵的？说话声大一点也算争吵吗？如果声音只是大，我认为那不是吵。我希望你不要那么大脾气，有什么事儿我们正常聊，哪有问题咱们就看问题。他对我总是在隐瞒，总是不说实话。为什么我每次会发脾气？因为只有当我发脾气，我冲你凶了，冲你喊了，到最后我才能听到实话。哦，他生活里的谎言多吗？除了他要出去跟朋友应酬是撒谎之外，还有其他的谎言吗？很少。正常不会有。就是我们梳理一下，等于交往一年多，现在女生不仅没有见过男方的父母，没有，甚至连男方的家在哪儿都不知道。现在知道，但是是我们谈恋爱两年之后了，就是苦苦逼问之后了。不是你不知道了吗？还说这事儿干嘛？但是他最开始他一年的时候，他为什么不跟我说呀？这是一个问题啊。这是什么问题呢？他不诚实呀。你想娶她吗？想。你想嫁她吗？想。那不就奇怪了吗？你们说这些乱七八糟的干嘛？但是如果这些问题都解决不了的话，我觉得我们两个，但是最开始吧，我感觉是一类人。你们俩确实是一类人，就这个你没看错，你们俩确实是一类人。在我看来，你说想娶，你说想嫁，那你想娶她的动力是什么呀？就这女人听起来不可理喻啊，在你的嘴里，那你为什么还想娶她呢？她只是说沟通上，但其他生活上吧，对我照顾吧还挺好，但是我不明白，就是比较扭曲。就是你谁扭曲？他咋扭曲？不能谈话呀。那你为什么要娶她呢？因为感觉。啊，因为感觉。行，放那儿吧。对。那您为什么要嫁呢？跟他走到现在时间很长了，我们认识已经800多天。如果说要我轻易放手的话，我觉得我不会，我总是抱有一念希望，就是希望你能改一改，是吧？改啥？就是你能和我实话实说。你们就没想过说为什么两年我们俩一直这么吵着就过来了呢？就这么说吧，就是一件小事儿，就是我给他递什么东西，我递错了。你好好说话行吗？他不会说是正常那种，就是会带点那种气儿。我是精神病吗？所以我就搞不清楚你们俩为什么还要再往前走。女生说了我舍不得，谈了两年，这多长啊？您为什么呢？我也没搞清楚。就是感觉嘛。啥感觉？我喜欢就是跟我一类，就成长过程吧，就是像我这种像单亲嘛，是吧？就是见到说你别老拿那个原生态家庭说事儿，跟你没什么关系。是跟我没关系，但是你这么说吧，你给我描绘一下你心目当中你理想的老婆什么样？理想的就是温柔。你温柔吗？我最开始和他恋爱的时候很温柔。我哪有说最开始的时候？最开始都是装的。我不是谁谈恋爱一开始不装啊？我就问你温柔吗？我觉得我除了对他，我对别人都很温柔。对，那你适合做别人的老婆，来温柔啊。第二，贤惠。你贤惠吗？我贤惠啊，我会做饭，贤惠吗？我会干家务，还可以。还有呢？就是轻易不要发火那种。你经常发火吧？我不经常发火，我只有在你不说实话的时候，我才会发火。那就是你经常不说实话是吧？好，还有吗？没了。来、就是、说你理想当中的老公什么样？我觉得有责任有担当。他有吗？没有。第二呢？诚实守信。这显然他更没有了。嗯。第三呢？大方一点吧，不要太小气。他呢？他从前有。啊。现在因为他没有收入了，不赚钱了，可能他就没有办法对我大方。所以问完这个之后，我发现得出一个结论，在你们俩认识3天的时候，认识3个星期，认识3个月的时候，你们俩要结婚，就真对上了。但认识2年以后没一条能对上的，是吧？我已经看老师们已经开始讨论了啊。其实他们这个还挺典型的，代表现在一部分这个年轻人谈恋爱的一种趋势。一开始的时候都特别好，处着处着怎么发现就那么多问题啊。嗯，对。然后发现问题之后特别执念的在想不能分。其实我明白大家那个心思，我们有一场爱情不容易，对，哪能说分就分呢？但是在一起又那么别扭又那么难受，是爱情变了还是我变了？是我变了还是对方变了呢？他变了啊！你看都这么说，他一定会指着你说他变了，是他变了吧？
到底谁变了呢？我们听听老师们的分析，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刚刚说到变，其实我不认为这是变，是通过我们接触一段时间以后，人本来的样子就展现出来了。恰恰是这个状态，你们重新审视一下自己到底合不合适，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标准。两年的感情轨迹我来梳理一下。从男方一个小细节，在和你到第一年的时候，居然连家庭地址住在哪儿都不敢告诉你，你害怕什么？就是感觉吧，没到那步，没到那步，对，没到那步，没到那一步。你觉得万一就哪天他知道我家庭地址了，然后纠缠我，在恋爱当中你没有全情的投入，你在瞻前顾后，那对一个女生而言的话，你想一想，都谈一年了，连住在哪儿你都要去做保密工作，她安全感没有了，她就变得比较敏感，于是就尝试从你身上去挖掘一些所谓的撒谎和不诚实。所以你们的沟通这种模式出了问题，不是事儿出了问题，而是模式出了问题。所以现在都两年了，你能不能重新调整自己？如果你觉得你想娶她，就拿出100%的全心去对她，然后重新安抚她，让这个女孩内心的缺失安全感能降下来，她才可能慢慢的脾气变温柔一点。然后女方呢，这个时候呢，你也适当调整一下你的情绪。好。这样的话呢，她可能才会发自内心的去跟你去交流，好不好？好。谢谢于老师。嗯。余生，我们可以爱任何一种类型的人，无论他是优秀与否，诚实与否，职业是什么，我们都可以选择自己爱与不爱。但是我们不要去选择一个不适合自己的人去爱，越爱越累，越爱越苦。说得清楚一点，你搞不定他，一开始新鲜感在的时候，他还能够尽量的不让自己那么自我，去完成一些你情感上的需求。但随着你们时间两年多了，他越来越放松了，他越来越自我了，你搞不定。所以我特别坚定地认为你应该放手，否则你就是越来越累，越来越苦，越来越得不到你想要的，而且你会在一种情绪跌宕起伏的过程中消耗自己。你一天想着说他大面还是好的，我是不是能宽容他一点，尽量不要发脾气，一方面又忍不住说你怎么能这样，一周去酒吧2-3次，你就会一直憋在这儿难受。所以我觉得要学会明智的走开。而男生，我觉得你居然和一个女生谈恋爱一年多，自己内心脆弱到怕受伤害，怕到连自己家住址都不敢告诉别人，那你真的是爱无能啊。我们说30而立了，你工作其实一团糟，居然说我在家休息一年，然后做骑手都做不明白。其实你完全没有找到生活的方向，你都在躲避，你跟他争吵你就躲，他不高兴你就撒谎，你的内心是多么的对于情感无能为力啊。但我觉得你也要放过自己，我们对情感无能为力的时候就搁置，先培养自己的能力再谈爱，好吗？我劝你们搁置你们现在的情感状态，先找到自我。谢谢。好，谢谢老师啊。我觉得他们是一类人又不是一类人。嗯，说一类人呢，其实你们俩都是比较的以自我为中心，想的都是怎么自己过得舒服一些，只不过采取的方式不一样而已。你是在躲避他的进攻，而你采取的方式呢是要管制。其实你们出发点都是为自己，你的管制是因为我要确认你是不是我应该找的那个人，我要确认所有的事情按照我的想法去做。很多时候的决定你不是跟他商量的，你是通知他明天我们去拉萨，这个工作你必须要去做等等等等。甚至于你认为我发脾气才能逼出他的实话，大错而特错。你越发脾气，你越自我，他越逃避，越活在自己那个世界。如果真正的他的心在你这儿，真正你们是过两个人的日子的话，他怎么可能3天2头的去酒吧呢？他怎么可能觉得这份工作不适合自己而不敢跟你说呢？所以说你们是把这个两个人日子啊越过越毒了，这是你们俩共性的问题。第二点，你们又是不同的人，你们价值观处事观完全不一样。就从你时不常的，你们俩都会蹦出这个评价对方啊，
它不正常。这不就表明说，其实你所有的价值观我都不认可。而在这种情况下，能够解决这个问题的只有一点，爱对方就要感受对方的感受，尊重对方，体谅对方，允许对方跟自己有不同，同时呢，多为对方留出空间来，不要动不动删别人的手机，对不对？不要动不动的就骗他，好不好？只有这样才能走在一起，就这样。好，谢谢曲总啊。我觉得你们俩呢是一个没心没肺的大小姐，碰上了一个偷奸耍滑的男生。说你没心没肺，第一点啊，一年多不让你知道他的家在哪儿，真是因为自己父母离异吗？我父母也离异啊，有什么不能说，有什么不能见的呢？他也反复的说那个时候没把你确定是未来，对不对？所以你有多没心没肺。第二点，他没工作，没工作你让他吃你一年，你不会在第一时间让他去找工作。第三个没心没肺，对吧？你让他去送外卖，不管他行不行，你自己不想租车吗？5000块对你来说也不是个小数了，你一下子就买给他。我觉得你是把全心都给他了，他在心里没有对你感恩。当然你也没心没肺，人家真的是吐了的时候，人家说不吸氧你就不给氧，你不怕他死在西藏啊？那是服了你了。但是今天我劝你认真的想一想，如果你陪着他，他如果继续这样，你要养他一辈子，你愿不愿意？啊，谢谢厉总啊。我觉得在爱情当中其实是有底线的，比如说我把这个家住哪儿、什么工作单位、收入多少，我把它设定为安全底线，因为我必须知道我跟什么人在恋爱啊。第二个底线，我觉得叫关照底线。关照不是说只是男生关照女生，一定是互为关照。你就想，你要上了高原有反应了，你都吐死了，突然我问你，哎，亲爱的，你要吸氧吗？你要吸氧我就给你买啊，你要不吸氧我就不给你买啊。然后你没说话，我心里就想，肯定我买来他也不吸，不买了。你伤心吗？伤心。我想这是最基本的原则。同样的，30多岁的人怎么敢一年不工作呢？你不恋爱你不工作没事儿，你恋着爱呢一年不工作这就过了，这就不互相关照，行吧？你们俩自己琢磨琢磨吧，一起进入真情60秒。这么久你对我其实挺好的，只不过就是我不太明白为什么就是每次沟通就是这么费劲啊。你脾气确实有点大了，我的压力确实挺大。我之前工作吧其实挺顺的时候你也很清楚，但突然散了一下我压力一直很大。如果你一直持续这样不讲理的这种状态，我就感觉也坚持不下去了。其实我还挺念着你从前的，我觉得我对你应该可能需要多一些包容和理解吧，但是包容和理解不能无限制的。我觉得如果你不会改变的话，或者是短时间不会改变的话，我觉得我们可能会分开。谢谢两位啊，请回。来，请关门。好，接下来看看这一对怎么做抉择吧，请开门。能坦诚面对吗？能，可以哈，可以。行，回去好好想想老师从不同面给的建议，好吗？来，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这一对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谢谢两位啊，请回。好的，谢老师。谢谢导师。谢谢主任。谢谢谢。好了，来了解下一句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
我本意呢是想找一个小鸟依人温柔点的南方姑娘，她刚开始呢也确实是我的理想型，后来慢慢的她越来越像个北方爷们儿，她怎么能变成这样呢？她觉得我不像南方小姑娘，那她还不像北方男人样呢，柔柔弱弱的，娇气又矫情，一点都不脚踏实地，还喜欢做白日梦。我现在这个脾气这么大，还不是因为她？她现在还总拿我当个出气筒。我的忍耐度再高，那也有个极限呢。人家都找个美少女，我找了个美少女壮士，我这一天现在都不知道咋地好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男嘉宾小王，22岁，来自吉林学生，有请小王。女嘉宾小明，22岁，来自江西学生，有请。主持人好。主持人好。我说，欢迎两位哈，应该是同学吧？是的，我们俩是同学，一个班，一个专业。哦，好好好，谈了几年？2年多。听说男生嫌女生不够江南小鸟依人是吧？我们俩在一块儿也得有2年半了吧？嗯，我上大学的时候我就想找一个南方的那种娇小温柔的那个小姑娘。为啥呀？咋不找你们东北的呢？我感觉我们东北的这脾气太暴躁了嘛，然后我就想找一个温柔一点的嘛。刚开始他确实符合我类型，对我都特别好，然后也挺温柔的。慢慢的我发现他不对劲了，他开始跟我动手。有一次我们俩因为一点小事儿把我这手给我踢锁了，我缓了一个多月才缓过来。其实我真的挺委屈的，因为当时主持人你是不知道情况，当时肯定不知道，我只是跟他开个玩笑。你那叫开玩笑？我不是故意的，因为我自己拎了很多东西。算了算了，你这别给人夸大其词了。当时是怎么回事？他手里拎个包，包里只有2本书，到寝室门口了，然后鞋带开了，他非要系鞋带把包给我。我说你趟了进去得了，不干，然后非得把包给我，我就不拿，然后回手给我来一脚，我这手这么一挡，手就锁了。可是不觉得这是送分题吗？我都没求你帮我系鞋带，就让你帮我拿几本书都不可以？那你离寝室就几米的远，你就不能走进去？我当时天那么热，我也很累啊。再说了，我也不是故意要踢你，谁知道你手一挡，我就打到你了。那是我下意识反应。我还跟你道歉了。这不算，这算发了点小脾气，你夸大其词了。关键是他不止这一次啊，还有呢。有一次，我们俩是体育课，到了期末体育考试，分为2周进行。如果你第一周考过了呢，第二周就不用来再考一遍了。然后我们俩去了第一周，结果我过了，他没过，他就因为这个事儿，然后跟我闹脾气。我这一看什么呢？我只是自己心里不太高兴，因为我也是个好强的人，我就希望我也能像他一样一次性过，然后自己心里有点气的样子。是他自己心里有点气了，我看这已经生气了，不行了，我赶紧上去安慰安慰吧。我上去搂上，我说没事，我下周再陪你来一次，反正还有一次机会。这就不行了，用手这样给我挣开，抡圆了又给我来了一巴掌。他真的是夸大了，我只是像小女生那样拍了一下他，他就每次都特别喜欢把我就是拍他的事情说得特别夸张。我每次就是像小女生这样拍他，他就能说我抡圆了打他。你每次你都就简单拍一下。我承认我那件事情是我的不好，而且我还专门给你写保证书了。一提保证书，我这随身携带的，这是怎么回事？来，您看看。当时呢他有一次考试要去外地，我陪他去的。保证书，我保证不会因为自己的事儿乱发脾气乱打你了。他当时是特别严肃的站在我旁边盯着我写的。当时怎么回事？他去那个逼供是吗？他去那个外地考试，然后我陪着他去，我就怕他那个考试成绩不好，然后再怪我身上，再给我来一下怎么怎么样的。我说你给我写个保证书，我陪你去，要不然我就不陪你去了。然后好了，给我写个保证书。结果呢，庆幸的是他成绩非常不错，但是这保证书其实后面还有另有乾坤。这后面我一共画了12道杠，就是写完他写完这个保证书之后，因为他自己的事儿生气之后打我的次数。你是个男人吗？就是，这还记啊？这些那我还咋了？我这不得记着吗？我坏的地方你就记住了，好的地方你就不记。姑娘打得厉害吗？
真不厉害，我就是这样轻轻拍他。对，用了什么其他武器了吗？根本就没有，我就是用手拍他，他就特别的夸大。他就在这说假话，他手里有什么拎什么，有个小姑娘样吗？行，我就在这儿提醒大家，不管是男打女还是女打男，咱都不提倡，好不好？君子动口不动手。对呀、啊，恋爱的人打情骂俏也是允许的，但是要在一个可接受的范围里，对方是接受的叫打情骂俏，对吧？对方不接受，那就叫家暴。你觉得你的行为是？他就觉得他是打情骂俏，人家那个女朋友那个小拳拳吹胸口，那我都见过什么样？没吃过猪肉，没见过猪跑吗？我跟你说，至于的吗？他是不是特别娇气？他特别娇气，还矫情，看出来了。我感觉我像个男人，他不像个男人。我本来一开始想要找个东北大男人，就是特别有担当，有安全感。对，你看你自己都承认了，你像个男的。可是这不都是你逼的吗？我逼你啥了？谁让你那么娇气了？你举几个例子啊？我平时，身体素质比较好，可是他刚好相反，就特别容易生病。他肠胃就不好嘛，我就天天给他做饭吃，我自己。你不提做饭还好，你一提做饭，真主任，我这心灵和肉体双重折磨。他有一次早上给我做了一个他们家那边特色，叫什么酒酿蛋，用那个米糟蒸的鸡蛋糕，其他什么调料不放，好吃啊。我就觉得那不好啊，那也得吃啊。刚开始我尝了一口啊，我说这东西不太符合我胃口，我不太想吃了，你吃吧。然后就开始了瞪我，我看着马上要伸手了，我说硬往嘴里塞吧，不知足啊，我吃啊，我真的都是为了他好。是，然后每次做特别丰盛的东西在他面前就特别新鲜，他说哎，这什么东西啊，一点颜色都没，我才不要吃呢。我说你尝一口也好呀。有一回我去他们家，他们家给我煲了那个鸡汤，那鸡汤什么样，什么调料都不放，白水鸡煮出来的，上面浮一层油，嗯，让我喝汤，盛出来之后自己加点盐啊？不加呀。你自己加呀，你没手啊？我不知道他那玩意儿还能加盐呢。他直接端我让我喝，我说那我喝吧，我尝了一口，老腥了，哎呦那股鸡腥味儿承受不了了。就每个地方不一样呀，我们那儿就觉得很好喝呀。对，然后我当时我就在桌上，我就说那个，那我不饿，那个我就先不吃了，我过后我再出去找个地方吃点别的呗。不行，就因为我不吃了，跟我冷战，我吵架。主持人你是不知道，当时我们大家亲戚朋友都坐在一块儿呢，还直接在饭桌上说啊，我不饿，我不想吃。你好歹的礼节礼貌问题你得注意一下吧，再怎么不好吃也得表示两口吧。那我不好吃，那我不是，那一桌就一个鸡汤吗？有其他还有别的菜、啊、那你吃其他的菜呀、啊、其他菜也是一股腥味啊。那你好不容易来一套，我们把最好的东西最有特色的东西摆在你面前，你居然一盆冷水浇在我们脸上，你觉得我们会开心吗？我哪儿浇冷水了，我就说我不饿，我不吃就完了呗。行行，我问你，今天晚上录完像了，你请我们这几位老师去吃个饭，你点完菜之后我们一起跟你说我们不饿，你高兴吗？那确实我不高兴啊。那不就得了，但是说我可能跟您说那个老师，那个这菜是不是不符合胃口，咱们换一桌什么特别不符合胃口。对，那咱们换点别的吃嘛，你看您想吃点啥，然后咱们吃点别的呗。那你不能我说老师你不吃我就这个，所以问题出来了，我们是外人，你考虑礼貌，那个是你到姑娘家面对姑娘所有的亲戚，人家把当地人家认为最好的美食端给你了，这是个基本礼仪啊。是，那我吃也可以，那你说你不能就硬逼着我呀。哎，行吧，饭不吃还有别的吗？他还有一个特别厉害的点、就是他根本就不浪漫，我感觉我不是在跟男的谈恋爱。那你在跟什么人谈恋爱？我在跟两斤排骨谈恋爱。他不是要小女生的样子吗、那我满足他，可是他没有满足我小女生的那种要求啊。就比如说我想要一束花，他偏不买给我。除了花我啥没给你买。那为什么你就是不给我买花呢？我们俩刚谈恋爱那会儿逛街，路边有卖那个花的，我说那个我给你买一捧吧。不要，人家说不如吃顿饭合适，来的划算。我说这女孩好，我懂得是怎么持家什么的，不错。还有一次特别过分，我们在一起那么久了，我第一次开口说，我说路边摊上有那个10块钱的花，你能不能
买一束给我呀，我真的特别想要花。然后他就说，我给你买这些花，买两斤排骨不香吗？我到底是跟你谈恋爱还是跟排骨谈恋爱呀？那你跟我说这些，那你第一次我要给你买的时候你怎么不说呀？你咋那么矫情呢？那关键是那个时候我觉得这些东西它不实惠了，但刚开始我要给他买的时候他觉得这东西不好不实惠，不如吃顿饭。那后来我觉得买花没用啊，放那两天谢了，给你买双鞋多好啊，一穿穿半年。可是这完全就是精神层面上的，这女孩不就是喜欢那种花花草草样的东西吗？我看你就是看别人发朋友圈都是花，然后你就不行了。对啊，人家发朋友圈能有花，为什么我不可以有啊？你每次看人家发朋友圈都有花，你每次发朋友圈没东西吗？过七夕过五二零差到你啥了？那也就是偏不给我买花。你就说你现在这样，动不动就你跟我来两下子，你有点南方小姑娘样吗？呦呦呦呦呦，不是，你听我说，他总把他的意愿强加在我身上，他认为对我好的事儿，他就全部让我干，他从来不考虑说这事儿对不对我好。我可能说这花什么的，他那个是过敏体质，花可能买回去他过敏怎么怎么样的，我可能考虑这点，他从来不考虑说我喝了鸡汤会不会反胃什么的。那可是我对你好难道有错吗？是你对我好没错，你考没考虑过你对我好这东西他对我有没有好处啊？我说我手疼，你把我手剁了呗，那也是对我好，解决疼痛根源。没有这样的，都这样还不哄哄，还在那儿炫，你这样子，真找不着温柔。因为温柔跟你谈完都给你逼疯了。我没逼他呀。是不是觉得这小子现在变了？他真的变了。没有一开始那么好了。我为什么选他当男朋友？是因为他在大一的时候，除了上课，还会去兼职，有自己的发展的方向。可是他到现在，感觉完全不是一个人了，除了吃饭睡觉就是在打游戏。我问他，难道你以前的规划不想实施了吗？他说现在还早，他以前说他想当一名老师来教小朋友。我觉得很好啊，那你应该去考相关的证书吧。他就不去考。刚开学的时候我说我想考这个相关的证书，然后他说啊，他那正好有那个教材，说那个拿给我，拿了一学期到期末了也没给我。难道会因为我不给你拿这个书你就不去考试吗？你自己去网上买两天包邮就到了。那你说我没准备好我干嘛去弄那些事儿？哪像你啊，屡战屡败屡败屡战。那你没准备好你干嘛去呀？我知道我要走的方向。是你是根本不知道，你只知道方向不知道自己准没准备好。你是知道方向连准备都不准备是吧？我知道我没准备好，我就不去尝试。你是没准备，不是没准备好。我有准备的，我大一大二做了两年准备。可是你中间一年不就断层了吗？对呀、啊，这小孩挺逗的。我中间一年伶牙俐齿的，我中间断层了。你今天来干嘛了？我今天就是想问问他能不能改一改他这个不能好伸手的毛病。我觉得我是为了你好。你为了我好，你就、哎、不能怎么着？不能，那我们就互相冷静一下吧。就分手呗。对，分就分呗。那看他嘛。我告诉你，我们家这闺女就没有那么温柔，没有那么体贴，发起脾气来可能就喜欢拍拍打打，能接受吗？接受不了。是要找一个特能扛事儿的男人吗？嗯。能吗？我感觉他现在不像那种男人了。对啊，所以人家就非常明确啊，不是那样的我就放手啊。他也不是那样的男人，为什么你不放手？我内心总想着我能把他纠正回来，想改变。女生就是这样，你认错人了，男生说认错了我就走。问女生，男生就这样，你认错人了，女生说认错了我还想改。两个人在这段关系的态度已经完全不一样了。老师们如何看待？老师们又想怎么帮助他们呢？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哎，小王啊，你今天是因为你的女朋友打你，你来的，对不对？对。但是你知道吗？我告诉你一个事儿。刚才因为我老师跟我讲，气死我了，我都想打他。我觉得有的时候多照照镜子，因为你跟你女朋友的相处模式，兴许是女朋友的错。但如果我们只是在一个短暂的这么一个场合，听到另外一个和你不相干的人，他说他也想打你，这事儿你一定要反思一下。第一个哈。你觉得你的道理重要啊，还是他的欢心重要呢？他已经说得很清楚，我就喜欢花，但你拗着就是不买，
如果从表面上看你的女朋友有暴力的话，你其实也有暴力，你这个叫做冷暴力，你用你这样的方式去制裁你的女朋友，制裁你女朋友的家人，你觉得这个后果会好吗？打人是不对的，这个永远不弘扬，但是有的人呢，他总是能够挑起战争，你知道吗？如果人人都喊打，那问题一定在你身上。我希望能给你这样的一个思考，然后再来看这个小明是吧？嗯，我想问你，你就不担心哪一天他还手打你吗？因为他只要打你的话，你一定打不过他的，对不对？你不担心吗？我有想过，他之前有很多次发生矛盾，他都会把我扛起来，就是我们学校有臭水沟，他就把我扛到臭水沟上面，他说如果你不服软的话，我就把你扔下去。哇，啊，用这个方式来威胁你，对不对？对。总之他现在不是逆来顺受，他在反抗，包括他可能用不买花或者其他的方式，用他的固执来反抗你，他今天的反抗是这个等级。但如果你一直用这样的方式，他慢慢会发生变化，他有冷暴力可能变成一个明暴力。其实很多的家暴啊，往往都是女人一开始先动小手，后来男人还了手。在我咨询当中，很多家暴的男人是这样的，他甚至给我做咨询的过程当中跟我讲说，一个男人怎么能打女人呢？我都不耻，但是我居然我也做了，我打完人以后我就后悔，我怎么那么那样呢？但是在当时气头上他控制不了，而且你们的感情慢慢时间长了以后可能越来越淡呢，那你的手可能会越来越重，你失控了，你就不知道你那巴掌到底打到哪儿，打到轻重如何，他哪天再失控了，他就会比你更重。所以家暴就这么来的。所以呢，你要学会用你的语言，会用其他方式表达你的情绪，打一定是不对的，对你来讲没有任何好处。还有一个，两个人不要企图通过改变对方来达到你们的理想状态，如果这个状态你接受不了的话，学会放手，不要把暴力升级。好，谢谢于老师。严老师，男生，我从头到尾没有听到你对这个女生有多少温存，有多少关爱，人家一家人给你做了鸡汤，有味儿没味儿你都心怀感恩，这是必须的。你来了一句说你做对我好是我不喜欢你，小姑娘怎么能这样？人家怎么样你了？人家已经用了自己认为好的方式对你了，怎么了呢？你在场上说了好多次，你这小姑娘有小姑娘样吗？请问你有个小伙子样吗？你站在这里所有的表现对整个生活学业情感无所畏惧。我天天打游戏没关系啊，我没有方向我就玩游戏啊，我比你强，你有方向做不到，你多惨啊，这是什么观点啊？我真的很担心以后你的人生的路怎么走，真的要学会敬畏，要不然你将来的人生路一定吃亏。女生，咱干嘛把自己弄得这么委屈啊？咱能把那鸡汤炖给懂你的人吗？你能不能不要一边惯着他，尽量的去说我要做得更好，一边当忍不住的时候就用极端的动手的方式去面对感情啊。我特别支持于老师说的，你再打他，等他真的哪天失控了，他都把你放在那个臭水沟那儿了啊，我觉得那个对内心的恐惧和这种暴力的程度在我听来比你打他两下要严重的多，他再失控真把你丢进去呢。所以你一定要学会保护自己，远离给自己制造阴影的人。所以我真的建议你们分开，找找生活的方向吧。谢谢。谢谢杨老师。女生，我问你个问题啊，当他扛起你然后把你悬在臭水沟的时候，你心里是怎么想的？我心里当时挺怕的。你觉得他真的会放手吗？对，我真的，你觉得真的会放手？这是最真实的感受。我告诉你，当你害怕一个男人的时候，你应该躲他越来越远，因为这说明他已经伤害你。因为很多情侣之间的打情骂俏或者把你悬在空中怎么样，那是在跟你开玩笑，但是你的感受是害怕，你肯定觉得真逼急了他可能会把你扔下去。嗯，你应该赶紧离开他，不要再做任何的幻想，因为你是想找一个大男人，其实你的意思是想找一个真正爱你的有宽容心的男人，而恰恰你找到的是一个大男子主义的男人。你想要的我不给，我想给的你必须要，甚至于你的家里人他都不知道尊重，
这样的男人你还不跑吗？你还在幻想什么呢？男生啊，我们不能这么伤害一个爱自己的人。你看你趾高气扬的，分就分吧，看他吗？所以说真正面临着分或不分，爱与不爱的时候，你做出的选择很决绝哟。你想找一个温柔的，我告诉你，你找到了，他足够温柔，他会照顾你，他会体贴你，他会容忍你，而你呢，肆意妄为，一定会自食其果的，就这样。这女孩子其实你也有责任啊，不要觉得说完以后都是男生的责任了。那你要明白，撒娇和抡大锤的区别。撒娇呢，是羞怯，是寻求依靠；而抡大锤呢，是攻击，是怒火中烧。撒娇能让两个人的感情进入到甜蜜的故乡里，但是抡大锤呢，把你们仅有的柔情也打得支离破碎。你不聪明，他想吃什么也不难，是不是？何必自己做酒酿蛋呢？多累呢？买个煎饼油条就打发了。那你自己呢？非要硬打硬上，那他心里是不爽的。他不是个大男人。你俩的呢，主要矛盾啊，其实特别常见，一个是甜粽子咸豆腐脑，一个是咸粽子甜豆腐脑，俩人都吃不到一块儿去。爱情、婚姻就好像两个人绑在一起做两人双脚跳一辈子，彼此都要相互迁就。我问你一句话啊，到他家吃饭的时候为什么不低一下头呢？我想低头，他不给我这机会，他不跟我解释。你对他到底有多少的爱？你的爱是用你的角度来去送他礼物爱他，还是真的你爱他？你的心里对他的爱太稀薄了。好，谢谢李总。在爱情里不要有框框，你们的爱情一开始就带着框来的。我要找一东北的，他有力量，我愿意靠在他的怀里，有吗？扛你的时候特别有力量，要往沟里扔啊。我要找一江南的，江南很温柔，人家挺温柔的，你非给人拱火。琢磨一下，不要带着标签去谈恋爱。以后去别人家做客悠着点，不要把粗鲁当成直率。女生老师那一点是你特别要关注到的，不管是这个还是下一个，如果有大的这个身体的冲突的话，一定要小心了。作为女性，因为男性的力量确实大嘛。听明白了？听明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流程。今天听了那么多，非常感谢老师给我的建议，我也觉得我应该需要反思，但是马上还有一年的时间就要毕业了，咱们也是南北两地，有很多事情还是需要仔细的思考一下，我觉得我应该再冷静一点吧。我觉得这个南北方差异吧都无所谓，那吃的再不好吃，再不符合胃口，一咬牙一跺脚也都进去了。就是你这个好动手这个事儿确实是困扰我挺久了，你对我好我都记着，你对我的不好呢当然我也会记着一点，所以说那就都冷静冷静吧，然后好好反思一下，想一想，就这样吧。这跟南北方差异有什么关系吗？俩人还挺会安慰自己的，也挺好，谢谢两位啊，请回请回。好的爱情跟地域没有关系，千万别认为是地域有关系了，怎么着怎么着了。您要带着标签去谈恋爱，带着很多你所谓的框框去谈恋爱，谈不出好恋爱来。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让我们来看看这对嘉宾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这结局想到了吗？有想到。你最不满意的他是什么呀？其实就是对我动手，他叫我我没答应，我真吓一跳。行吧，
还有什么跟他说的吗？反正我们还会再见面的，毕竟我们是同班同学嘛。啊，这段时间呢就都冷静一下嘛，然后反思一下自己。我也有我的毛病，他也不是说百分百全对，是吧？其实今天我们讨论的不是对错嘛，讨论的是方向嘛。谢谢你，请回。接下来有请我们的老师进入到青云中央厨房，让我们一起进入爱情保鲜剂。哥，我们结婚六年多了，儿子六岁，当初我爸不同意，但还是远嫁过去了。婚后两年他总是和异性走得很近，我现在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不知道还能不能再相信他。我承认我对他还有感情，他一认错我就心软。他的一再认错让你不再信任，而你的一再心软呢，就让他有恃无恐。想要改变现在的僵局，只有一种办法，就是你收起你的心软，不再向这个男人低头。让我们再一次的感谢几位老师跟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最后要谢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